我现在想要跟各位分享一下，就是说，刚刚这边是做那个各个月嘛，那我自己先做一张，就是说各州的一个比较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当然我的一个图我用折线图，然后我的轴呢，我用的是周，所以可以把周，比如说放在这边。这样是不是一到五十二，甚至到五十三？然后它的销售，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应该还是要把年的资料当做是我一个筛选。好，我暂时我就不呈现我的那个例如说小于，我不呈现。2010，所以2010，啊，因为我用的是小于嘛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会希望说，我用2年的资料，好，来分别做比较。那怎么样分别做比较？那就只要把年搬到这个图例这边，好，那所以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如果是呈现，2009年的，刚是说2009年第三季嘛，那就点它。2009年的第三季，它就变成只有一条线了。好，7月这边是不是呈现是比较小的一个数值？7月的销售是不是呈现很低的数值？然后接下来呢，在这个地方，那就是第27周。27周出现问题，那可不可以同时出现？就是这两个可以记得吗？就是我们在这个地方，我们这个轴啊，这个轴就不要用年了，听得懂我的意思哦？如果在这个地方，我要同时选到，就是说不折叠起来的，好，所以这点要请各位稍微注意一下。所以有时候要用这个年来去做一个群组，有时候还可能会在这个比较图里面不希望呈现。不过在这个地方其实也蛮容易来去看的啦。你看在这个地方，2009年7月，它的业绩是很低的。接下来呢，在哪一周表现是不好的？第27周。好，这样大概可以了解，这是用周来去看这件事情。好，那这一个以周为单位的一个同期比较，在第27周在这边。好，稍微知道一下这两者之间的差异，它认为是非常非常大的。